Juan Lusania.小孩子的，这是 baby song， 他还记得，Japanese 的 baby song。 唱错没关系的，还唱那个就是，蔡琴，他就等于打我，我刚来这儿，一打温妮，哎，他就马上就唱我是只小孩子的歌，哈，然后唱我孙子唱的歌，我是只小小鸟，这一定要，要不，这我是只小小鸟，飞就飞。 这个不会了，你要另外一个小孩。又小呀，他也不唱老歌。这他不会。这你没要呀？这没有，这不会了，这不会了，这条怪我也这不会了。啊，嗯，不是，那是他的以前那个。对了，你也要吗？阿龙，你干嘛也要？啊，我是小小呀，你年纪也可以。也要吗？好，我那就厉害，我那有。 两只老虎啦，两只老虎啦，两只老虎，那个就比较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跑得快。他的那边写。这条你捌听过不？我没听过。你捌听过？哦，安尼。我也听过。哦，你也听。不，这可能拢咱上小学以后。可能最早啊，他都明白。因为他们都是受日本教育的。嗯，对，我记得。 日本教育了，你把崩盖了，你说给崩盖好了。妈妈，把嘴那东西吐出来。你高鸡瓜怎么笑？嘿，你说吐出来，吐出来好唱歌。嘴东吐出来。你嘴有些结。吐了好唱歌。也不夹声呀。他没有吃什么。没有吃什么，嘴还含着什么。罗了一吃，不夹。嘴里面有东西吗？没有，没有吃东西。你要自己来擦一下。 那油脂是不是含？因为含着，要不然这唱的很好。现在我也是不怎么。那是讲伊太专那古轮啊，你看他古古轮。哎呀，莫再古古。老啊，是哪里？哎，哥笑。哎，调的。照相，照相，看。哇，阿良啊，阿良给你翕相。也足好势的啦。 啊，足好势！你讲啥，拢是了解。我咧翕啊，伊讲啥，拢是知。哎呦，啊，足好势！所以你比彩皮较无久咧，彩皮嘛久落安尼。没得久，我都无久。无久哦。我也是啊，一直。人家三十二都挺直了，别睡了，别睡了，就。